呢是鱼际穴。好，为什么我们叫做鱼际？好，诸位看这个手，这样弄起来哈，就好像一条鱼一样，鱼的肚子，在这个手这个手这个那个骨头和肌肉的中间。我有没有讲过肌肉和骨头中间，对不对？穴道这一定在这中间。下针的时候下鱼际就这样下去，在这个这个骨头和这个两个骨头的正中央，然后在骨头和肌肉的缝里面针下去，这个角度下去，这就是鱼际穴。好，鱼际穴。那鱼际穴这个鱼际呢，就是我们的荣穴，它属火。好，在鱼际上面之后，诸位看到出现了有所谓的乳痈。好，从鱼际穴就是卷8第7页卷8号那个鱼际穴的上来是第3行过来，第3行那个有乳痈，中医讲的乳痈就是西医的乳癌，很接近的哈，就是几乎等于是乳癌。好，最后一个穴道呢就是井穴，就是我们的少商穴。好，抱歉，我现在画了右手的拇指，好，画大一点给你看。这是指甲，右手的拇指，穴道就在这个地方，指甲旁边这个穴道，这叫做少商穴。好，那少